告诉你，这每一笔账，我今后都会让你加倍奉还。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！你要干嘛？等一下，给你请柬。你结婚请我干嘛？我以前根本不知道庞鑫结过婚。自己看。他老婆回来了，我看见他了。必须要去。这场婚礼上，灰溜溜逃走的人不应该是我。苏菲，忘给您介绍了，我女朋友苏菲。庞夫人好。你是那天到公司应聘的那个姑娘。谢谢你们来见证我的婚礼，这双手我这辈子都不会放开。苏菲，这是梅开几度啊，我都不知道要恭喜谁了。你从前也自由过，现在刚好我们两个换换。对你前妻就这么不死心啊。杨伟伦，你把我苏菲带到哪儿去了？是你朝三暮四让人家给踹了吧？是男人咱们就要点脸。